哎，你竟然在考口试哦，沉沙劫都不得解脱。所以用佛说戒经来这个讲着讲吼，讲吼有诶人吼，逐世，做拍拼诶，叫拍拼到尾啊无解脱，啊因为哦，拢伫经内底说，若毋是呢，不不恶业，啊着是呢，要修诶时阵吼，无善业执着，啊嘛未解脱，看未清楚哦，拢逐伫经内底说。看那说都说不出来，那说都说哦，做拍拼结合，但是呢说不出来。所以人讲吼，要煮饭吼，一定爱呢揢着米，因为要煮饭吼，你要揢无着米，你揢沙来煮吼，结果我较煮都煮袂熟。或者是讲吼，头前有两个门吼。啊，迄、那个会解脱的门吼，咱爱先看清楚。啊，看着了吼，咱甲准备伊才行去咧。袂使讲吼，一开始的时阵吼，咧门里门底搭是解脱的门，看袂清楚。结果吼，选迄个去，选迄个去哦，认真行到遐了，看着我，啊，咸着所在，咸着所在了，所在飞去，到底是？到底是安怎解解脱？啊，尾啊火去了，啊，佫未解脱的时候，伊就开始对吼、哦、对佛法信心就开始动摇。我啊安尼修遮久啊，太嘞，迄阵我感觉都拢无出来。啊，境界来又每次都考倒，我说啊，这个三。这佛法敢真正会解脱？啊、哦，所以要不要常常熏这个知见呢、啊？哎，你要大家熏这个知见，啊，好以后，好咱个感觉个愈来愈出来，啊，愈来愈出来吼、哦，你对于这佛法你开始尽心啦、啊，清净心。清净心吼，这个心出来了，力量就出来了。你就是无清净心吼，力量无出来。但是吼，我换一个角度来讲吼，力量会出来，就是有法度了解空，力量就出来。你若无法度体会空吼，力量根本就袂出来。这就是般若。或者是讲个叫做方便力，最听上是方便力。为什么呢？你无体会空哦，这个力量未出来。因为你若无感觉空哦，一个境界来就甲你拍倒去，你就无力就起来。伊想，我呢吼，认真行遮久啊，结果境界来，我那是考倒，啊，归去骂啊，卖个母啊！啊，原来就是啥？原来就是你迄款苦的感觉无出来。你迄款苦的感觉若出来吼，你安那母都袂要紧，母倒我搁爬起来，因为遐苦。哎，听得懂我在讲什么？所以吼、哦，要无我，有一个方法是足重要的，你大家一定爱吼，爱、哦、在心内有个底子，就是空可以带给你力量。我讲啊，空要哪有力量？就是空才有力量出来，无空哦，力量都未出来。中论内底有一句话叫吼，以有空一故吼。一切法得成。那有那时啊，你伫咧想规波，到底要哪无我？啊，教练一个想法好吗？空，你就可以无我。啊，无你伫咧想讲，
人甲拍，我都有互拍的感觉，我哪有法度有无？啊，迄个互拍的感觉，敢是无？你拄仔感觉吼，互拍迄个感觉也是空，安尼吼，真正我就出来。知道吗？所以有的人讲，这佛法唔知要来去运用你的生活上，我教你啊，这上好的方法，般若波罗蜜。有人讲吼，这佛法是不是呢？本来无而现在有，而现在有之后呢，以后变成没有。我讲无这款佛法，也无这款道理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吼、哦，有无吼，拢是你妄心的感觉，唔是真的。都甲咱这边咧讲的同款吼，这是《楞严经》内底咧讲见性方法。有一届佛陀咧用手安尼，予阿难看，讲我手用安尼哦，代表啥？阿难讲哦，张开，我手安尼是代表啥？合起来，哦。阿难拢，这当然伊嘛拢讲会出来吼、哦。啊，即马，我得搁讲啊，讲阿难呢，你是用啥物剑来看我的手安尼？阿个安尼？阿难回答讲吼，讲吼，这完全是佛陀你的手吼，家己安尼个安尼。那我的剑哦，无安尼嘛，无安尼。啊，安尼你敢听？好、哦，啊，敢听嘛？我那样点点。啊，那你就是没有对他很懂。啊，那讲哦，啊，讲哦。有道理是你的手家己咧安尼，甲安尼。那我的剑吼，无安尼嘛无安尼。所以不懂，不懂吼、哦。这里六祖大经冇例子吼，哎、哦，有一届六祖看两个人伫咧挥，挥讲吼到底是反动还是风动？伊若猛挥吼，猛伫遐挥，伫遐。伫遐咧争斗吼，争吵吼，其实吼，安尼个时阵吼，都拢无动吼，唔是心动吼，嘛唔是哦翻家覆吼，拢唔是吼。结果咧一争吵了，要做工吼，不是翻也不是覆啊，就是你的这个在动。所以你拄仔你修行以前，你拄仔先抓着这个重点，安尼吼，才豆豆仔来啥化无明，这叫做吼悟后起修，悟了才起修。因为吼，你无悟以前吼，你绝对是吼伫这内底说袂出来，所以爱听经有咩？爱听，因为你无听，你我唔知这个话。我袂骗你了，无听因我袂知影。有个人做护持三宝，哦，长久以来护持足久，结果吼、哦、境界一来，亲朋发生什么意外，痛苦不已，哦，我是要讲啊，你痛苦完了，哦我护持三宝这么久，功德做这么大，结果呢，连亲朋的命都保不住。哦、啊，我，但是哦，咱无反应讲，阿达迄有啥物关系？哦，这护持顾家，你把亲朋的命保好，这是啥物关系？因为呢，你袂使起这两边想，吼、
你诶动作呢，会搁较那安那安那安那好钱吼，你有法度一三步遐得到的啥空，安尼吼才是你最大的帮忙。毋是讲毋免接近哦，接近就是要学这個，这是重点。毋是接近吼，较恶都伫这内底。接近三宝唯一的好处就是呢，让你知道空，而呢带给你们力量。不是讲我接近三宝呢，要得什么东西？你来想想清楚哈、哦，你来有这款观念，接近三宝就是要了解空，不是讲呢。接近三宝要得什么好处？因为要了解空就是喏，上好的好处。因为空吼，有法度让你有力量。为什么呢？因为人来到人世间吼，这命运的安排是不一定的。有阵时啊，旺的时阵吼，当哦一直旺起哦。啊，不过吼，有没有一个实现呢？有。所以呢，我们就这样呢，眼睁睁的看这世间人呢旺，然后呢，喊的，结果吼，伊的心吼，永远就跟着这世间起。所以，互阮吼，互阮迄个反观的迄个力量越来越强。哦，原来吼，你只要了解空，你的心就不会对他跟他上上下下，不会跟他上上下下吼，你永远都保持相当的力量。你们知道这个力量的伟大在哪里？这就是佛力，这不是业力。所以哈、哦，了解这款法的人吼，他可以撑很久，他可以一直撑下去。为什么？未倒。而且呢，清楚这个法的人吼，伊也袂讲哦，哇，周遭的人一下子辉煌腾达，哦，啊，伊就感觉讲，哦，我好羡慕，袂，一点啊都袂羡慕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吼，我足惊你吼，对这见吼在遐饲，唔是讲咱无随喜人辉煌腾达。哦，那哦，这慈悲喜舍哈、哦，愿诸有情俱乐极乐，愿诸有情离苦即苦因，愿有情的不离无苦之乐，愿有情呢，对亲疏都平等。哦，所以，我当然是随喜人辉煌腾达，但是吼、哦。你辉煌腾达的时候，我哪有替你担心？我哪替你咧担心？为什么？因为清楚的人吼，永远拢替众生咧担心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吼，你一直无看到遮，你一直无看到遮，你一直在两边想。内底吼，永远拢洗未出来，较细都洗未出来，因为你较看都无看到空，因为所以呢，当下是空，不是离开缘起，还有一个空。